李玟1994年在台湾出道，唱红无数经典歌曲，跟到世界各地表演，是不少人心目中的巨星代表。但没想到她在5日离世，震惊整个亚洲演艺圈。随着她突然的离世，不少歌迷们这几天都在听她的经典歌曲，用此来怀念 Coco， 也让台湾数位音乐平台的排行榜出现了多首 Coco 的经典歌曲，甚至有13首歌曲都挤进百大榜单，再度证明 Coco 在台湾人心目中有着不可抹灭的地位与分量。而排行榜单曝光后，粉丝也纷纷感慨直呼：谢谢 Coco 陪伴我们度过那个青春年代，就算已经到天上当天使，她的才华与音乐魅力，大家也都会一直记得。Bye.